朝鲜首支导弹部队部署俄本土。8月5日，路透社爆料，朝鲜的一支导弹部队已部署至俄罗斯，参与乌俄战争。这支部队可能配备120枚弹道导弹，以及配套了6个机动发射装置。另一边，乌军的40天压力行动完美收官，俄罗斯境内100多个核心战略设施遭到毁灭性打击。那么，朝鲜导弹部队参战对乌俄局势有什么影响？乌军的40天压力行动又取得了什么战果？朝鲜导弹出现在俄罗斯，这不是什么新鲜事儿。联合国安理会的调查专家在2024年哈尔科夫的废墟里就挖出了朝鲜火星11系列弹道导弹的残骸。美欧的情报机构更是发现，有些朝鲜导弹从下生产线到被俄军打出去，中间可能只隔了短短几个月。在7月底，俄罗斯时隔近1年再次向乌克兰发射了2枚朝鲜导弹。不过，部署成建制的导弹部队还是第一次。乌克兰情报总局发言人安德烈·切尔尼亚克表示，俄罗斯计划将一支约有90名朝鲜人员的专业导弹部队与120枚弹道导弹部署在俄罗斯西部的沃罗涅日地区，隶属于其第112导弹旅。现在已经有40枚 KN-23 和 KN-24 从朝鲜转移至俄罗斯。虽然目前还不清楚这批朝鲜军人到底要扮演什么角色，是只负责技术指导，还是直接按发射按钮。最终的部署方案和导弹总数据说会在下个月拍板。不过俄罗斯那边可是眼巴巴地盼着这120枚导弹和6个发射装置能赶紧就位。就跟我们之前聊的那样，弹道导弹防御属于乌克兰最大的问题。俄军手里多出1枚弹道导弹，乌克兰的防空网就得多一层被撕裂的风险。火力军用脚趾头都能想到，俄罗斯肯定会趁着这个机会对乌克兰的电网和能源设施发动猛烈攻击，逼迫乌克兰在谈判桌上让步。朝鲜导弹就是其中的一环。那么，朝鲜导弹入俄对乌俄战局能产生多大的影响？对于朝鲜导弹的评价，火力军就一句话：比俄罗斯的更大，但准头更差。7月30日的朝鲜导弹来袭是自2025年8月以来首次有确凿记录的袭击，而且俄罗斯用的还是那批刚刚到货的40枚新导弹。乌克兰军方的消息人士在分析后发现，朝鲜的 KN-23 和 KN-24 导弹在射程和有效载荷上，甚至超过了俄军自己的伊斯坎德尔，但这玩意儿的精度实在是不敢恭维。这也是为什么它总是和惨案联系在一起的原因。打不准军事目标，就只能砸向居民区。不过俄军根本不在乎精度，他们要的就是数量。KN-23、KN-24 的加入，完美契合了俄罗斯现在乱拳打死老师傅的战术模式。KN-23 是固体燃料发动机，这就意味着它平时好伺候，战时拉出来就能打，准备时间极短，而且所有的运输、起数和发射，一台公路机动发射车就能全包圆了。与那些飞得老高传统的弹道导弹不同， KN-23 采用了低飞弹道设计，在飞行的最后阶段，它甚至还能在空中扭2下进行机动。虽然这种机动可能没有吹得那么玄乎，但用来缩短防空雷达的预警时间，增加爱国者拦截的难度已经绰绰有余了。KN-23 的基础射程在450到700公里之间，具体能飞多远得看弹头装了多少炸药。它能根据任务的不同，在500公斤到1吨之间切换。当然，这个所谓的1吨级弹头其实是个妥协的产物，导弹的运载能力就那么点儿，弹头装的炸药多了，燃料就得减少，射程自然就大打折扣。但不管怎么说，500公斤级的战斗部已经足够对付普通厂房、油库或者没有坚固掩体的机库。如果俄军装上1吨重的炸药，爆炸威力和破片杀伤范围就能用来啃桥梁、大型重工业设施或者地下掩体入口，代价就是手短了点。朝鲜之前还吹嘘自己测试过能挂 4.5 吨超大弹头的改进型，不过好在目前还没有证据表明这东西已经被送到了俄罗斯。至于 KN-24 算是美国 ATACMS 的翻版，虽然射程稍微短点，但用来砸机场、指挥中心和弹药库也是一把好手。这2款导弹如果只是单打独斗，其实也掀不起什么大风了。难顶的是，他们融入了俄罗斯的混合打击体系。在俄军的袭击中，先是成群结队的天竺葵无人机从4面8方扑过来，逼着乌军雷达开机，消耗近程防空弹药。紧接着，巡航导弹利用超低空飞行的优势偷偷摸过来，牵制住乌军的中程防空火力。最后，朝鲜的弹道导弹从天而降，对着核心目标实施最终打击。不过，相比威力，更让人担忧的是朝鲜导弹的准头正在快速提升。
按照乌克兰方面的消息，最早打过来那批朝鲜导弹纯属瞎猫碰死耗子，误差能有1到3公里，但后来批次的精度提升到了50到100米。乌方推测，这肯定是俄罗斯在给朝鲜做售后反馈，把实战的命中效果、故障原因，甚至落点偏差等核心数据交给了朝鲜。朝鲜拿到数据后，立刻回去修改制导软件，升级惯性设备，优化生产线。精度一旦上来，这就不是砸平民区那么简单了。100米级的精度足够让这些导弹精准地瘫痪机场跑道，摧毁能源设施，掐断铁路运输枢纽。在现代战争中，打得准比炸得狠要重要得多。一枚500公斤的炸弹，如果能精准落在变电站里，绝对比1吨炸药扔在几公里外的荒地里破坏力大得多。俄罗斯从朝鲜进货，并不是说他们自己造不出导弹了，或者库存彻底打光了。俄罗斯的目的是开源，为这种漫长的大规模远程袭击寻找更多的弹药库。俄罗斯自己的军工厂还在拼命生产伊斯坎德尔、口径和 K10-101，而朝鲜这条线则是新的导弹获取方式。说实话，单靠这多出来的几十上百枚朝鲜导弹，确实不足以直接扭转整场战争的最终走势，但这绝对会让俄军在关键时刻拥有更多发动饱和式混合空袭的底气。对于乌克兰来说，情况的确不容乐观。面对这种弹道导弹，乌军最有效的应对方法应该就是美国的爱国者 PAC-3，但是爱国者太少，拦截弹的库存太少，能罩住的地方也太少。如果俄军把这些朝鲜导弹拆散了，混在多轮攻击里打过来，乌军指挥官将面临抉择。如果大量爱国者导弹被频繁消耗，库存很快就会见底，后面再来弹道导弹就只能干瞪眼。如果不拦，那么机场、电站、军工企业就会被炸成一片废墟。普通的防空炮和便携式防空导弹打打无人机还行，想去够这种高速俯冲的弹道导弹很难。在这种情况下，乌军最有效的解决方式就是把有限的资源集中起来，从我全都要防转向死保核心体系，战机赶紧转移，弹药必须分散，并加固重要设施。除了导弹部队，朝鲜也向俄罗斯派遣了大量军队。乌克兰官员此前估计，约有14000名朝鲜人员部署到库尔斯克地区，而切尔尼亚克表示，约有9500人仍留在那里，但目前未直接参与战斗。泽连斯基在7月表示，莫斯科正在寻求再派3万名朝鲜军队，并在沃罗涅日准备设施以接收他们。如果这些增援部队与导弹部队一同抵达，沃罗涅日可能成为朝鲜在俄罗斯军事力量扩张的核心基地，而不仅仅是临时中转站。导弹、士兵都来了，炮弹也不能少。到目前为止，朝鲜已经向俄罗斯提供了800万至1100万发炮弹，以支持其对乌克兰的全面入侵。通过秘密的海上供应链，4艘俄罗斯货船完成了朝鲜与俄罗斯远东之间至少112次航行，以规避国际制裁。这些弹药供应给莫斯科每月多达35万发，占部分战区俄罗斯炮火火力的一半。直到2026年初，由于俄罗斯国内产量增长和朝鲜库存枯竭，海运运输大幅放缓。面对这种肆无忌惮的军事勾结，乌克兰也没有坐以待毙。8月5日，乌克兰外交部长安德里希比哈对着全世界撂下狠话：乌克兰将把任何部署在俄罗斯境内的朝鲜导弹发射器通通视为合法的军事目标，只要敢露头，就会将其摧毁。只是利用卫星和无人机去抓俄军那些机动发射车，但这跟大海捞针差不多。导弹一旦进入俄罗斯腹地，平时躲在树林里，想在发射前把它干掉，难度很高。最好的解决办法还是欧洲援助更多的防空导弹。朝鲜导弹让乌克兰难受，那乌克兰的袭击则让俄罗斯有些遭不住了。8月4日，乌军的40天打击行动结束，战果相当豪华。俄罗斯境内100多个核心战略设施遭到毁灭性打击。俄罗斯全境排名前11的巨头炼油厂，乌克兰挨个点名。在俄罗斯，没有任何一个目标是乌克兰无法触及的。6月25日，泽连斯基亲自拍板，发动40天压力行动，向全世界展示乌克兰发动非对称战争的能力。通过每一天都在递增的战争账单，向克里姆林宫施加压力，把战争的主动权重新夺回自己手里。行动一直持续到8月4日。根据乌克兰安全局披露的战报，在短短40天内，他们成功端掉了14家炼油厂，炸毁了数十个燃料库、油库、油泵站，甚至石油码头，甚至连远在里海的一个海上石油生产平台都没能幸免。乌克兰通过这种精确打击，扰乱了俄罗斯约1/3的炼油产能。这些遇袭的设施占了俄罗斯全国炼油总产能的45%。光是压力行动第1个月，俄罗斯能源出口和内需停滞，造成的直接经济亏损就高达触目惊心的135亿美元。
这正是基辅高层都想看到的结果。在宏观战果上，乌克兰安全局的报告显示，针对俄罗斯本土以及被俄临时占领的乌克兰领土，成功实施了100多次战略级别的精确打击。目标清单从国防工业的兵工厂、隐秘的空军基地、严密防守的防空系统阵地，到前线指挥所、停泊的黑海舰队残存军舰，甚至连那些帮俄罗斯偷偷运油的影子舰队油轮都遭遇袭击。俄罗斯原本就脆弱的后勤补给线遭受了粉碎性的重创。这不仅是军事上的打击，更是对俄罗斯经济和军工潜力的系统性摧毁。联邦预算赤字已超过6万亿卢布，大概是740亿美元。损失钱就算了，俄罗斯连最核心的战略资产也保不住。没错，俄罗斯的空军基地成了乌军刷业绩的打卡点。战报确认，俄军损失了1架图9 MS 战略轰炸机，报销了2架苏35与2架 L39教练机，存放大批苏24、苏30以及沙赫德自杀式无人机的机库被接连炸成火海。像萨基、恩格斯、贝尔贝克这些大名鼎鼎的俄军基地全部遭到了毁灭性的洗礼。与此同时，乌克兰安全局还上演了精彩的防空网撕裂战，他们专门追杀俄罗斯防空系统的核心雷达，包括价值连城的天空优，配合 S400 的 92N6E 多功能雷达阵地，以及各种道尔 M2、铠甲 S2 防空系统与波兰21电子战战，通通被炸成废铁。失去了这些雷达，俄罗斯的后方将对乌军无人机彻底敞开大门。上面说的这些恐怖战绩仅仅是乌克兰安全局这一家主力干出来的，乌克兰武装部队和军情局也没闲着。2026年7月，在前线的绞肉基地，俄军遭受了自开战以来最惨痛的阅读伤亡。他们那些引以为傲的大规模机械化冲锋，被乌军像割韭菜一样成批成批的击退。乌军不仅在前线最危险的地段死死稳住了防线，甚至在部分战区发起反击。在这40天里，乌军精准拔除超过21000个俄军战术目标，包括24辆坦克、63辆装甲战斗车辆、124套炮兵系统、22套多管火箭系统、40个防空资产、14架飞机和直升机，超过11000架无人机和地面机器人系统，其中包括176架沙赫德型无人机，还消灭了712名俄罗斯无人机机组人员，并摧毁了相关的发射器和设备。俄军前线的弹药和燃料库、指挥所、通信节点和电子战系统也是接连爆炸。对于俄罗斯来说，这40天结束了，但噩梦并没有停止，接下来将是更猛烈的袭击。乌克兰高层已经发话，压力绝对不会停止。最初设定的40天只是个开始，这场行动将一直持续到打垮俄罗斯的战争机器为止。泽连斯基已经批准乌克兰安全局总司令波克拉德少将提交的第2阶段系列打击计划。战场之外，俄罗斯也不好过，被打得满地找牙，还不忘出来找存在感。8月5日，北约联合部队司令部发布数据，在7月份，北约战斗机在东翼的紧急起飞次数暴涨了250%以上。这不是演习，而是专门针对不明身份或者潜在威胁的最高级别快速战斗响应。数据之所以飙升的这么离谱，原因很简单，俄罗斯的军机又在玩那种偷鸡摸狗套路，频繁跑到北约领空边缘疯狂试探，不提交飞行计划也就算了，竟然还故意关掉主动应答器，装出一副我是个瞎子，你看不见我的模样，试图给北约的防空系统施加压力。这也是俄罗斯的老套路了，在乌克兰战场上被揍得灰头土脸，就跑到北约边境来刷一刷大国存在感。不过对于北约来说，既然你敢不报备就乱飞，那我的战斗机就敢果断升空，贴脸拦截，强行识别，甚至是开火，教教你什么叫国际规矩。前阵子，波兰的战斗机在波罗的海上空，距离列巴小镇西北大约60公里的地方，当场逮住了一架俄罗斯1220侦察机。结果这帮家伙挨了骂还不长记性，第2天又跑到科沙林西北56公里处偷窥，结果毫无悬念，再次被波兰战机强势驱离。俄罗斯这是以为关掉战机应答器就能吓唬住整个欧洲，结果证明并不能。北约的每一次拦截都是在狠狠抽俄罗斯的脸，想要趁乱偷机不可能。本期视频到这儿就结束了，大家觉得朝鲜导弹部队入俄，美国会做什么？可以在视频下方留言，大家一起讨论。视频最后不要忘记点赞关注，我是火力军，下期见。好的，各位观众朋友们，我们频道一直在聊真实的军事资讯和武器装备，后台也经常有朋友问，有没有值得推荐的入门级模型？今天就和大家分享一款近期接触到的产品。首先，它的外形还原度做得相当不错，比例准确，武器上的一些关键细节和标识也都有体现。
材质也说得过去，拿在手上有不错的分量感。其次，它具备一定的可动性，对于理解基础操作原理有一定帮助，让它不仅是个静态摆件。综合它的做工和可玩性来看，价格确实比较亲民。对于想入门模型收藏，或者单纯想在桌上贴一个摆件的朋友来说，是一个性价比很高的选择。商品链接已经给你们上了，感兴趣的朋友可以自行了解。